人口的统计，在新疆以及在全中国的维吾尔族人有1,271.84万人，也就是超过台湾人口的一半。而新疆的维吾尔族如何成为中国现在内政之忧，也成为国际制裁的重点？当然它跟某些事件有关系，并不完全它是少数民族的理由。我觉得我们基于负责任的角度要来回顾，从2009年开始维吾尔族和中共政权还有跟当地的乌鲁木齐的汉人全面的冲突。我希望这样的事情永远都永远不要再发生，他太痛苦了，太恐怖了，打破了平常的那种安全稳定和信任感。 对，乌鲁木齐的精神科医生夏叶林专门提供暴恐事件后的心理咨商。6月26号凌晨，广东韶关旭日玩具厂发生员工群体斗殴。距离千里之外的广东韶关是乌鲁木齐75事件的源头。2009年6月，当地一家港资玩具工厂因新疆员工和汉人发生口角，最后演变成集体斗殴，两名维族人被打死，但官方处理不公，激进的维族人士扬言报复，网上相约7月初在乌鲁木齐街头抗议。7月5号傍晚，大批维族人在乌鲁木齐人民广场聚集，警方强行驱散，控制了局面。但3个小时后，维族人反扑，喊出杀光所有汉人，流窜在市区各主要街道，见人就打，见车就烧，有商店就砸。整个乌鲁木齐陷入无政府状态，许多无辜的路人根本不知道怎么回事就被一阵猛打，大街上到处躺着血流满面的伤患。突然出现200多名暴徒手持棍棒，在这种突然的情况下呢，手无寸铁的群众有些懵了，没有应付。暴动到深夜，市中心情势基本控制，但激进的维族人士能四处流窜，见汉人就杀，见汽车就砸就烧，乌鲁木齐市郊尸横遍野。隔日，官方宣布全面戒严，并调整战略，以小分队出击，展开搜捕行动。有组织的突然冒出几百人，而且手持棍棒，他绝对不是临时组织的，这说明他是有组织的、有纪律的，是蓄谋已久的。从目前我们掌握的情况，相当一部分人是从哈市、和田组织来的。事件落幕，乌鲁木齐街头如战后的满目疮痍。据统计，75事件当天至少197人死亡，1721人受伤，死伤者多数是无辜的百姓。大陆涉及新疆暴恐所留下的创伤不止乌鲁木齐75事件。官方统计，自1990年到2016年年底，新疆发生数千起恐怖攻击，并随着国际恐怖主义蔓延，遭袭击的地点从新疆扩散。This security video shows how Mashhad welding terrorists from Xinjiang attacked commuters in southwest China's Yunnan province at the Kunming railway station in March 2014. They killed 31 people and wounded over 140. 2 months after the Kunming incident, 5 terrorists rammed their vehicles into shoppers at the morning market in Xinjiang's regional capital, Urumqi, setting off explosives. They killed 39 people and wounded 94. On October 28, 2013, an SUV rammed through barricades in front of the gate tower and burst into flames. The attack killed 2 civilians and wounded over 40.The driver and the 2 passengers all died. The authorities soon declared the incident a terrorist attack. They said it was not an isolated incident outside Xinjiang, and that it marked a new phase of terrorist violence in China. 大陆警方事后查明，实施天安门暴恐案的驾驶是新疆人，名叫艾山。在修复他一段自拍的视频中，艾山烧毁了数十个国家的国旗。在行动之前，艾山与组织成员多次在乌鲁木齐市郊进行圣战宣誓。
Soon after the Tiananmen attack, in a clip obtained by a monitoring organization, a radical Islamic group claimed responsibility and warned of future attacks in the Chinese capital. Beijing Tiananmen Meydanı'da maşine fedailik ameliyatı ile berişi muvaffak oldu. Allah'ın izni bilen bu cihadi ameliyat terisik sığmayıvatkan tekabbür Xitay hakimiyetini qattıq vahimigi saldı. 阿瓦古利的工作说白了就是以社区组织进行地毯式的摸排，了解当地民众的一举一动，发现问题就预防性的处置，也很快的获得成效。2016年，陈全国上任中共新疆党委书记，更一举颠覆柔性治疆政策，采用认对结亲方式，让超过百万的中共党员干部进驻新疆少数民族的家里，成为名义上的亲戚。除了这种大规模的监控管制，还成立再教育中心，对年轻人进行职业训练，更要去除极端思想的余毒。在那个地方，第一个我们就说三学一去，就是要给他学法律，第二个要学文化，然后第三个要学国语，要56个民族全部要团结，团结首先要沟通，就这些事情在那个地方三学，目的就是要去极端思想。预防性反恐成了北京治疆新政，这包括备受争议的再教育中心。然而再教育中心被西方国家抨击违反人权，甚至是对维吾尔的种族灭绝。我们刚所使用的资料很多都是属于中国大陆的官方宣传的资料，那为什么要使用呢？因为我们需要做一个最起码的平衡式的报道。基本上西方对新疆的主要的中共的做法的指控，第一个就是你刚刚所看到的集中营式的，他用了集中营三个字，集中营式的思想跟强迫语言的再教育，就是叫他忘记他原来属于维吾尔，属于穆斯林这样的一个语言跟历史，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强迫他们劳动采棉花，所以才会抵制新疆的棉花。第三个是在新疆的维吾尔族的妇女身体里头强迫他们，不是自愿性的，装置节育器。而这几个调查最后的结果得出两个结论，第一个这个叫集中营，第二个这个叫种族清洗。而我们刚刚更听到了美国跟欧洲的说法，说这是21世纪最残害人权的记录。当然最后这个说法你可以有所评价，因为比起叙利亚，比起现在发生的缅甸，你会觉得他们似乎忘了这些地区，也忘记了利比亚。但回过头来看这件事情的时刻，到底什么样是最适当的一个焦点？我们回到现场，待会儿请我们现场的几位重量级的贵宾为大家评论。